2月26日晚，小 S 通过微博上传自拍视频，并为大家送上一些给老公的歌，称：我不怕老，我不怕死，我只怕活着的时候你不爱我。我怕分开，我怕遗忘，我不怕跟你一起上天堂。视频中，小 S 一脸素颜，皮肤白皙光滑，称这首歌是写给老公的。我最最最最最最深刻的心情，就是我愿意跟我爱的人一起上天堂，可是我不想要遗忘他。明天我会有一个公益活动，然后希望大家关注失智老人。虽然我这首歌是写给我老公。在分享这首歌心得的时候，一度哽咽，强忍泪水要哭出来，称最可怕的是当你还爱他的时候，他却忘了你，或你忘了他。希望大家都不要经历被遗忘的这一刻，非常的感性。我觉得世界上遗忘是可以说是最可怕的事吗？我觉得不爱你跟分开跟什么都没有遗忘来的可怕。网友看到此段视频后纷纷围观，并留言称，像寻梦环游记一样，比死亡还可怕的是遗忘，相爱的人彼此是不会遗忘的，